那你现在怎么看？现在韩国瑜说他说他并没有要挖石油，而且他被黑1年。市长笑的意思是你觉得台北挖得到石油吗？这个靠运气啊，没有，到台北没有石油了。那我现在我们看昨天韩市长直播的时候说，黑韩国瑜跟黑柯文哲账号可以一根卖到5300元。它是一个账户的价码，账号的价码。我们两个黑的价格应该不一样吧？你觉得谁比较高？比较高。那你觉得谁比较高？应该黑他的比较高。为什么？因为我比较没有说，应该我现在不选人最大，不是这样吗？你现在传言王金平有可能踢亲民党的战袍出身，先不论传言真假，如果他今天真的代表出征的话，你那一票会投给王金平？他说这样啊，等事情发生再来处理吧。这个我想这个都还在去协调吧，没有那么快的。这边的阵营跟王金平那边的阵营都有人在跟亲民党这边来做一些联系，私底下有吗？我不晓得王金平那边我不晓得，这边有吗？你跟宋主有约了时间要见面了吗？应该有在约吧，不过他好像这一阵子出国，这个礼拜出国。什么时候？你觉得最晚什么时候要见面？我等人家回来吗？市长，你有想要拿举赢的这张门票吗？再说吧，这个。你怎么看蔡英文论文的事情？因为你之前有说尽早公布不要做选举操作，他最近一波当然是6月被发动，他拖了3个月才从英国那边拿到论文。你会觉得他拖了这么长的时间点的原因到底是什么？是做一种选举操作？可能要去问林景昌啊，我不晓得。所以你觉得是？我不晓得，他们有他的步骤了，我也有对民进党的了解，他们选战都有一定的步骤。所以你觉得蔡英文在这个时间点拿出来就是选举考虑？我不晓得这个，我看如果我的个性，我就第一瞬间拿出来嘛。不过人家的考量都没办法。今天 CA 案他没有到立院接受备询，怎么看？马上议华他需要去吗？他是主管机关。我不晓得，通常是这样的。我觉得说很多东西都议华他不需要备询嘛 ，yes or no 嘛，不然他就变大号的吴怡民了嘛，就这样。回答蔡英文的话，也可以回答时代力量。我们过去这段时间所作所为是哪一条有违反台湾的主体性、违反台湾的优先性，到底是哪个地方嘛？你要，我是外科医生，你知道，你就想1、2、3、4，具体的事项，不要用那种叫。non-specific 非特异性的一个定性的描述，听到大家听不完，在我看起来说贴标签而已。不过有事不能接受你的两岸一家亲。就这样，两岸一家亲哦，这第一个它不涉及政治哦，第二点是这样的哦，在整个两岸关系，特别是我从来不认为有单纯的两岸关系，它是在中美对抗的世界大局之下去思考台湾的定位问题嘛，所以。我们不会去故意说全部压一遍嘛，所以两岸一家亲，它只是留下一个回旋的空间，表达一个情感上的善意。但是对于国防经济，我们该准备的，我们这个还是我们要去处理嘛。所以并不是说，我常常是这样的啊，做实事比较重要啊。这个是我们一贯的，从头到尾一贯的态度。有媒体报道说，您拒绝跟其他友好的小党组成一个政团哦，是因为担心2024的这个总统的推荐门票要算谁的？这个部分你怎么回应？就是这样的，常常讲的人我最讨厌人那种听说传闻然后什么叉人士，把名字列出来。讲话的，你排斥跟其他小党？我就是这样的合作当然都合作，怎么合作嘛？当然是这样嘛。所以我给他这个是我就涂鸦在台湾了，台湾都是什么传闻啦，有人说、听说大家全部把名字列出来。那你觉得什么样的合作方式最好？你觉得什么样的合作方式最好？如果要合作的话，其实会这样，合作常常是不同的事物有不同的程度的合作，所以共荣是一种精神。从共荣，第一个荣是容易的荣啊，可以互相可以容忍，然后再来才是共荣，融合的融这才是光荣的共荣。所以大家觉得这样的，很多事物在不同的事物有不同的合作程度都可以谈嘛。